假飞机后台功能演示。当前版本可以替换图片和地址。系统配置设置要换的地址，我这里已经设置好了。二维码管理设置要换的二维码。节点管理设置好，代理就可以免 VPN。用户管理记录登录的用户。关键词管理设置要换的关键词。关键词消息记录触发关键词的原始消息和替换消息。关键词用户记录触发关键词的用户。消息管理记录触发地址替换的原始消息和替换消息。接下来演示 APP， 我这里已经安装好了。APP 启动默认就是中文，无需手动下载语言包。登录后会记录登录的用户到后台。现在演示替换地址功能，可替换 TRC、ERC、BTC 3种地址。无论消息前后有什么字符，只要消息中存在地址，就会替换。无论是自己发送还是接收对方的消息，都是可以替换的。后台已经记录到替换的消息了。开始演示关键词替换功能。有时候后台服务器网络卡会获取不到替换的文本，就不会发生替换。触发关键词替换后台会记录关键词用户以及原始消息和替换消息。
接下来演示二维码替换功能。二维码也是支持 TRC、ERC、BTC 3种二维码。同样，无论是发送还是接收，都是替换的。免 VPN 功能这里就不演示了，设置好主机端口 ，APP 端会自动读取最快的节点。公告管理用于提示用户更新。当用户点击下载，会自动访问配置好的下载地址。我这里没有搭建下载站，所以没有下载。假飞机演示结束，需要的联系视频上方客服或者点击视频简介飞机号联系。